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全世界只有你掌握。虽然难以置信，但事实确实如此。不要在这里吹牛了，刻空核聚变需要几亿度，你怎么可能办得到？需要多大规模的设备？所以，我先发明了超高压装置，然后才顺手弄了一个核聚变反应堆。你少在这里胡言乱语！快打杯水来，王院士。什么？王院士在理论上没赢过这8岁孩子？虽然不知道在争什么，但这孩子有点东西啊！何止有点东西，句句有理有据，思维缜密。口说无凭，懂理论不代表你能发明出来。现在呢？这难道是重水？重水？重水是什么水？李教授科普一下呗。重水可以隔绝辐射，也可以让其中的重子减速。重水？这不可能！重水怎么可能在民间出现？没错，这确实是重水。不可能！你说是就是，你怎么证明？重水又不是什么稀奇玩意儿，这东西还需要证明吗？你说是就是啊，我还说这是雪碧呢，反正都一个色。既然你说是，那你证明啊！这是科学节目，不能由你信口胡诌。其实要证明也很简单，0摄氏度下水会结冰，但重水不会。主持人，我们坚持现场测验。对，我们坚持现场测验。我忍这小子很久了。林凡小朋友，你同意我们现场测验吗？想测验就测吧，不过要做好防护措施，怕有一定的辐射泄漏。去准备一下。重水，这真的是重水！你哪里搞来的重水？快说呀！王爷爷，我说你先把手放开，弄疼我了。好，我放开。你快说呀，你哪里搞来的重水？我自己制备的呀，这是必须的嘛。核聚变会有辐射，只能用重水来隔绝啊。这不会犯法吧？我才8岁，我未成年。这和法律没关系。重水没有庞大的资源与财力支持，怎么可能制备得出来？太好了！我就说这孩子有点东西，你们非得说他是上来吹牛的。就算是有点东西，但也不多。搞学术的这种心态啊，取不到什么大成就。但是这确实是重水啊！重水，你们俩谁敢说能独立制备？重水，含有刀和氧，自然界中存在的几率几乎为0。既然王院士确认了，这孩子是个不得了的天才了。啊，不是说好是民间发明爱好者节目吗？这重水核聚变都出来了。哎呀，我还说下一期拿着我的捕鼠夹参赛的，这不纯上去闹笑话吗？这8岁小娃娃不会真的把核聚变装置弄出来了吧？曾经你国有14岁少年造出核裂变反应堆，震惊世界。如今我华夏也出了一个8岁的天才少年，徒手制备重水，甚至很有可能造出了核聚变反应堆。我华夏兴国有望啊！不用想了，这绝对是节目的炒作手段。超级发明家真不要脸，用这个博眼球。最后肯定说是节目组失误，误判了。我们还是得相信王院士，他可是权威人士，王院士都确认了，那肯定不会有错的。说相信林凡的都是00后吧？重生穿越题材的短剧看多了吧？对，这也太假了！一个8岁辍学孩子徒手造核聚变，我还不如信外星人呢。你们这群喷子就知道小人之心，等着被
备打脸吧你们！事闹得越大越好，越轰动越好。喂，李教授，赶紧来超级发明家，出了一个了不得的天才少年。赵院士，我认为您务必要来一趟节目组。王老，您赶紧来一趟超级发明家，我拍胸脯保证，您绝对不虚此行。关注的人越多，我的评分自然也越高，不然怎么得到全智能机器人研发说明书呢？我们已经确定了这是重水，但这核聚变反应堆的真实性，我们不能确定。超高温、超高压是基本前提，你如何做到？自然是有办法做到的。想达到可控核聚变，前提是超高温、超高压。这超高温至少要达到1亿开尔文。要达到这温度，目前只有2种办法。只有2种。第一，引爆原子核，产生瞬间的高温。什么？引爆一颗原子弹？这不是开玩笑吗？是我听错了，引爆原子弹来触发核聚变。国际上确实有这样的理论。那第2种方法呢？第2种方法嘛，自然就是我的方法喽。你小子快说，别卖关子。只需要一个超级微波炉装置。用微波炉达到1亿开尔文，这怎么可能？超级微波炉，对，只要功率足够强，是可信的。理论上，确实勉强说得过去。你的意思是，你造出了那种微波炉？很抱歉，并没有。切！我这个装置可不是1亿开尔文啊！还有更高的？那是什么？它能达到10亿开尔文的温度。10亿开尔文！我的天，真的假的？这小子说的是真的假的？且不说真实性，我只问你一个问题：什么材料才能装得住10亿开尔文的高温？为什么要去找材料装呢？我用的是超导磁场，根本不需要材料去装。我制造了超导环形真空磁线圈，刀和船会在磁场中以环形方式高速运动，它们不接触任何壁障，碰撞产生氦核。说的是好厉害。理论上确实是可行的，但是，王院士，这意味着他解决了所有难题。超导真空环形磁性圈，这理论可行。小王，备车，去超级发明家现场。理论再完美，没有实践都是空谈。我承认你的理论站得住脚，但必须实验。原来如此。王院士，我觉得还是不要实验了吧。不行，必须实验，不实验怎么知道真假？林凡，你怕什么？刀和船放射性很小的。不是这方面原因，我这机器功率比较大，我是怕引起一些不必要的麻烦。林凡小朋友，这点电费我们还是出得起的。唉，这电费啊，你们节目组可能是真出不起。我就说了吧，关键时候不敢实验了。玩脱了吧？信口胡诌，谁不会啊？不见得，林凡能说出这些理论已经很牛了。好，真厉害！那行吧，是你们坚持要实验的。出了问题别找我，我才8岁，未成年。放心，出什么事儿我全给你扛了。行了吧？好，这可是你说的，全国观众给我作证啊！我最后说一次，我这个功率真的很大很大。别磨磨唧唧的，赶紧按，我扛着。这个按钮按下去，江城将进入黑暗时期，90%以上区域将会停电。真停电了！林凡，
这是温度计量表，一切顺利，核心温度正在按预期指数级上升。啊，才几秒就已经5万开尔文了5万开尔文，这足以融化一切物质了。啊，1亿开尔文！太阳表面的温度，这太不可思议了。不是故障，是我干的。我说过会停电。好了，聚变反应已经达到峰值。此生无憾了。难道这小子真的成功了？犹未可知，科学要严谨，不能猜测。我忍不了了，我们直接去现场。林凡成功了，我们华夏出了个天才。怎么回事？天哪！各位观众，请保持冷静，只是技术故障。不是故障，是我干的。我说过会停电。谁能告诉我，3000万千瓦怎么瞬间没了？这次损失至少10个亿，谁来负责？张觉，好像是一个综艺节目。综艺节目？什么节目有这么大能耐？有个参赛者启动了核聚变装置。马上，立刻给我接通电视台的电话。核聚变反应堆体蓄能完毕，现在是该把电能还回去了。林凡，成败与否，就看这最后一步了。哪怕只多释放出1瓦，你也是成功的。林凡小朋友，我听了你的理论，你为华夏核能指明了方向了。这么厉害！居然是真的！天哪，钱教授都这么说，那这核聚变装置是真的啦！真的，诺奖得主亲口认证，这小子要一飞冲天了！啊，没想到我竟然有幸亲眼目睹这历史性的一刻，这够我吹一辈子了。钱老竟给他如此高的评价，这不是在打我的脸吗？钱老，您是我的偶像，今日得见，3生有幸。谢谢钱教授的认可，我们的实验只差最后一步了。好孩子，你有什么问题尽管说。钱爷爷，刚刚王院士说要帮我扛着，您可得作证。放心，钱爷爷和王院士一起替你扛着。其实抽取3000万千瓦电能，最多只是停电，真正可怕的是释放电能这一刻。你预计能释放出多少倍的电力？应该是3000万千瓦的2次方。2次方，3000万乘以3000万，这是天文数字。林凡，认真回答我，真的能达到吗？应该没错，钱爷爷。打电话给电力局张局长，立刻，马上。张局，我是老钱，几分钟后会有100万亿千瓦电流释放。钱老，您这是要我的命啊！几分钟，这让我怎么准备？又出大事了。张局，我知道这很难，但这次意义重大，无法阻止，你尽力而为吧。如果释放是灾难，为什么不停止呢？胡闹！不释放，我们将见证一场核爆炸，在场的所有人，无人能生还。开始吧。请所有人都退后。该趁乱退场了，再不走，怕是走不掉了。这灯怎么跟探照灯一样亮了？温度也越来越高了，是电流释放造成的吗？小
么回事？快跑！电流泄露了，我头发都竖起来了。我也是，大家快跑啊！不好，我们也撤。电流已经到了恐怖的量级。来了，钱老说的100万亿级电流要来了。局长，不好了！所有设备都要瘫痪了。到底怎么了？把事情说清楚。这是蓄电池的电量，一个最多容纳6000万千瓦。您看，马上就要被充满了。疯了！刚才还被抽干，现在就要溢出了。如果蓄电池全满了，会怎么样？过剩电能会直达千家万户，所有电器都会在超级电压下瘫痪。这会引发大面积火灾啊！我们无能为力了，切断总线路，不然设备就要爆炸了。快，拨打119，赶紧救火！怎么回事？那个核聚变反应堆成功了？不可能，一个8岁的小孩能搞定世界难题？这损失算谁的呀？有没有人管管？设备检测到，江城释放电能已超1亿千瓦。2亿了，罗总，2亿千瓦了，1秒1亿千瓦，这是多么恐怖的电流！70亿、80亿，要破100亿了！超走3000万，几分钟内输出100亿。那个孩子说，理论输出是3000万的2次方。啊，3000万乘以3000万，不可能！3000万千瓦的2次方，这下可要了老命喽！既然无法阻止，那就一同见证历史吧，看看它最终能达到什么样的数据。1000亿千瓦，停下来了，居然真的停下来了！7亿千瓦，我的天！有足够蓄电池，能让江城用上100年。罗局长，这么晚还没休息？钱教授，我要向您汇报重大事件。是不是要说核聚变的事啊？您已经知道了？我不但知道，我就在现场。果然瞒不过您。长话短说，输出已破1000亿千瓦。啊！你说什么？1000亿千瓦？妖孽横空出世，我华夏当兴啊！从今天起，我华夏核能世界第一。我们是华夏安全部的。此次事故的起因就在这里，相关人员跟我们走一趟。就是你这个小孩搞出来的事儿。且慢，我是钱翰林，我全程在场。钱老，这是重大安全事故，我们必须按程序办事。程序要走，但人不能抓错。他不是罪人，是国家的功臣。钱老，上面要求彻底调查，我们必须把人带回去问话。如果这是成功的实验呢？你们还要这样对待主导者吗？3000万千瓦输入，1000亿千瓦输出，这是全世界都没做到的事。这次实验是我受益的，一切损失由我来负责。你们不能把林凡当嫌疑犯，林凡现在是国宝级人才。钱老，我们理解您的立场，您的话我们会完整上报。在新指令前，
我们负责外围警戒，确保您和林凡小朋友的安全。这当然可以。咦，林凡呢？你们谁看见林凡了吗？快，是分头找找。当事人怎么不见了？这怎么行？我的天，你看见热搜了吗？8岁孩子核聚变哎！而且据说为了验证真实性，整个江城都停电了。哼，8岁小孩搞核聚变，你没睡醒吧？小编为了流量，真是什么都敢信。谁信谁是傻缺，这牛吹上天了。我看了直播，但后面就断了。啊。还好跑得快，不然可就麻烦了。我可不愿意被任何一方束缚。爹，恭喜宿主完成任务，评分结算中。恭喜宿主获得 S 级评分，奖励类人意识机器人研发说明书。这一世，我要带领华夏解锁机器人时代。妈妈，我回来了。跑哪儿去了？天黑了才回来。去同学家玩，非留我吃饭呢。怎么，嫌妈妈做的饭不好吃了？哪有，妈妈做的饭最好吃了。盛情难却，他们非要我吃吗？妈妈，我一定把你的腿治好。你才多大，妈这都老毛病了。爹，新任务，参加下一期超级发明家，展示机器人的概念与作用。A 级以上评分，奖励寿命100岁。寿命奖励，我能拥有100岁光阴。这一世，我绝不错过。下一步，类人意识机器人。小凡，这些人是……林凡小朋友，可算是找到你了。你们怎么找到我家里来了？你这样的人才，我们怎忍心让你流落在外？林凡同志，我代表华夏安全部邀请您，加入龙渊计划，资源、安保都是最高级。华夏清北大学也为你开设少年班，院士亲自指导，你可以跳过基础教育，直接攻读博士学位。我以华夏科学院院长的身份邀请你加入华夏国家级特级科学家头衔，科研经费上不封顶。安全部、清北科学院，我们巷子出笼了。小凡他会怎么选？谢谢各位的好意，但我有自己的方式。像昨天那样，造成大规模公共事故。那只是意料之中的掩饰，我事先警告过。你还年轻，需要和前辈多交流才能进步啊。我觉得现在没有人能教我，商量只会浪费时间。核聚变装置就是最好的证明。那核聚变装置的后续研究总需要人手吧？那个装置我已经送给华夏了，后续我不再参与。林凡，快住嘴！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我50岁才有拿得出手的发明，你怎么能放弃？这种机会一辈子可能只有一次啊！钱爷爷，谢谢您的提醒。我的初衷只是为了造福华夏人民，我今后的成果会通过节目公开给国家。好啊！我们华夏出了个国宝级的天才，我现在就把特级科学家的头衔颁发给你，每月津贴打到您卡上，再请最好的医疗团队，还能申请科研经费，妈妈也不用再辛苦了。好的，钱爷爷，谢谢你，我愿意接受。看来今天是没有结果了，真是个无法用常理揣度的孩子。那节目你确定还要继续参加？经过昨天的事，节目组未必敢再让你上台。就算是为了收视率，他们也不会拒绝。何况下一次的东西会比核聚变更无法拒绝。能告诉我下一步要做什么发明吗？钱爷爷，我想做个机器人。林凡啊，不是我给你泼冷水，你的起点太高，
出手就是核聚变，这机器人无非机电加 AI 的玩意儿，比起核聚变差了好几个档次。钱爷爷，我要做的可不是一般机器人，我要做的是类人意识机器人。林凡，类人意识机器人这个概念很早被提出，也是众多科学家的梦想。但你知道实现有多难吗？首先，钱爷爷，你不用给我科普，我都知道。我就想问，如果我能做出来，它的影响能比核聚变装置更大吗？核聚变装置离老百姓太远，但类人意识机器人就不一样了。如果真能实现量产，这两者不能一概而论。钱爷爷，你就等我的好消息吧。你这小子，好，爷爷就等你好消息。如果你真能弄出来，那又是一项改变世界的发明。对了，明天一早，我派人来接你母亲去会诊。好的，谢谢钱爷爷。儿子啊，你才8岁，妈妈就能跟着你享福了。妈妈，享福的日子还在后头呢。你现在最重要的是把腿治好。好，儿子长大了。妈妈走了，你在家要照顾好自己。妈妈，等我。量子神经突触核心完成了。虽然只能用最简单的激光2极管激发，外表是寒碜了点儿，但内核足以再次震惊世界了。钱爷爷，帮我安排下一期节目，我的新作品完成了。林凡，这是你说的那个模型，拥有类似于人类的自主意识。对，能造出真正会思考、有创造性的电子大脑。你小子真是个怪物啊！不过你这机器人的外观可是真够寒碜的。外观嘛，优化的活交给别人去干吧。说得对，参加节目的事包在我身上。告诉你个好消息，你母亲的腿能治。太好了，我妈妈能站起来了。我母亲的事就劳烦钱爷爷费心了。别客气，这跟你对华夏的贡献相比不值一提。到时候我会特意安排些机器人专家去现场。林凡还敢来，上次都把江城搞断裂了。反重力飞船吗？要有这，起来看这期什么新花样？观众朋友们，欢迎回到超级发明家。我们再次邀请到上期带来震撼表现的林凡小朋友。林凡，再次欢迎你。这次的发明不会再造成大规模停电了吧？放心，这次的发明没有一点危险性，而且很听话。那这个很听话的发明到底是什么呢？推上来吧。这是什么？我的天，这是从哪个废品回收站淘来的？看这破玩意儿，小学生手工课作品都比这精致。彻底飘了，真以为一次成功就能糊弄全世界了？林凡小朋友，这个就是你的新发明吗？看起来，非常有创意。对，我们可以等你准备的更充分。这就是那个林凡，你确定吗？结果很奇怪，但不是乱拼的。他叫哪吒，我知道他看起来不怎么样。评判一个生命，应该看外表还是看内在？生命，孩子，机器人是程序的集合，你这话说得太早了。哪吒，启动，向大家问好。大家好，我是哪吒。我父亲手艺有点差，把我做得这么丑。挺有幽默感。大家别笑得太大声，我会害羞的。
他刚才是在开玩笑，太厉害了！机器人会开玩笑，厉害啊！抱拳的动作，你们看到没有？生动的，那不是预设程序。他叫林凡父亲，这语气，这称呼，不仅仅是交互，你们看他的启动核心。看来大家对你很好奇，介绍一下你自己吧。比如你有什么特别之处？特别之处，我觉得我会想，虽然我现在想的还很慢，很简单，主动承认丑，大家可能就不会嘲笑的太厉害。父亲让我问好，抱拳比挥手更有华夏特色。策略性思考、自主决策，还有自我认知，这已经远远超出了任何 AI 的范畴。林凡小朋友，那个发光的核心到底是什么？等等，这不可能！这一定是更高级的预设对话模型。真正的智能需要强大的算力支持，这绝对不可能在这样简陋的载体上实现。我要求现场验证。我的终结者原型机就在隔壁展厅，我请求与这个哪吒进行一场公开比试。比赛开了！看来一场意外的巅峰对决即将上演。林凡小朋友，你和哪吒敢应战吗？哪吒，有人不相信你呢。父亲，用事实说话比吵架更有用。不过比什么？打架吗？我可能打不过。我们接受挑战，不过打架太粗鲁了。比试智能和实用性更有意义吧。这就是我们耗时10年研发的最新产品——终结者 T800。哇，这才是真正的机器人！看看这工艺，跟他一比，哪吒就像个废品回收货。终结者搭载了最先进的深蓝思维 AI， 拥有100亿参数，储存了3000万本百科全书。林凡小朋友，现在退出还来得及。外表一文不值，想比什么就开始吧。好，既然双方确定，比赛现在开始。我们将随机抽取3位观众，提出突发情境，2位对此有异议吗？如果我在厨房做饭，油锅突然起火了，我吓得尖叫，你们机器人会怎么做？根据消防协议，标准流程为：1. 关阀门；2. 用锅盖覆盖；3. 不可用水；4. 报警。女士，请不要惊慌，我会先盖上锅盖。天哪！他说了，请不要惊慌。他识别了情绪，行了吧？他进行了场景模拟。是啊，是啊。这只是语言模型的感情修饰。第2项，假设在路边有人冲向马路，车来了，刹车来不及，你们会怎么做？启动风险评估，我介入成功率低于15%。行动是记录数据，发送警报，准备医疗协助。我会冲过去，没有时间计算，用我的身体去撞击，也要把人推开。他选择了自我牺牲，太智能了吧？这不是程序，这是良知，是价值判断。荒谬！这种行为恰恰证明了他的不可控。终结者的方案才是最负责的。2位不必争论，我们进行第3场比试。我不想问问题了，我想看你们谁快，你们谁能先拿到糖果，就算谁赢。小朋友，你看过《哪吒之魔丸闹海》吗？看过，可好看了，我最喜欢哪吒。我也叫哪吒，能给我吃一个糖果吗？好啊，好啊，给你。天哪，还会吃糖果？太精彩了！他竟然会作弊！不，这是策略，他利用了规则，他让
糖果自己飞过来，他重新定义了拿到。这算赢吗？题目是谁先拿到糖果？那最后到底是算谁？又没规定必须自己跑过去拿。安静，请大家安静。诸位，这不只是巧取的胜利，终结者展现的是巅峰的执行优化能力，而哪吒展现的是创造性的思维。他看了一眼赛道，然后直接走到了终点。诡辩，这是赤裸裸的违规。他利用语言误导了测试者，这完全偏离了测试的本意。终结者才是绝对可靠的。我们没必要在这里争论，因为决定权在于观众。没错，评审权交给观众，请大家投票，决定本场的优胜者。结果已经产生，本场的胜利者是哪吒。凭什么赢？这就一个黑幕，凭什么赢？黑幕，我不接受这个结果。等一下，是谁啊？我看了全程，有一个根本性的问题被忽略了。刚才的比试确实精彩，但这些都只是表现，真正的核心是他的思维是如何产生的。架构呢？终结者用的是深蓝思维 AI 系统，哪吒用什么？终结者采用的是100亿参数神经网络，请问你的哪吒用的是什么架构？还是说它根本就没有架构，只是一堆预设的脚本？有没有可能是这样？理查德博士说的对，核心架构才是关键。这是什么？量子神经突触核心。量子神经突触？你在开玩笑吗？那是理论物理的前沿猜想。量子神经突触？没听说过。量子是什么东西？没听说过。这小孩怎么总搞这些听都没听过的东西？传统 AI 是冯诺依曼架构，存储与计算分离成2部分，靠算法处理信息；而人脑是通过神经元突触连接，信息在连接中传递和处理。这里每个光点都是一个量子比特神经元，光点间的连接就是突触，但这里的连接是量子纠缠实时形成的。所以，你是用量子系统模拟人脑，让量子比特形成类似突触的连接？差不多，但更准确地说，我创造了一个宏观、尺度可见的量子相干网络。荒谬！量子系统极其脆弱，相干效应会让它在微秒内崩溃。对，但是用拓扑量子比特，它们对环境干扰免疫。这不是预设程序，这是它思考自我时自发形成的连接。如何证明他真的在思考？很简单，现场测试。哪吒，我给你3个随机词语：苹果、宇宙、悲伤，用它们编一个故事。从前有一个苹果，它不想只是被吃掉，它仰望星空，看到了宇宙。苹果感到悲伤，因为它永远无法到达那里。但后来它想通了，当有人吃下它，它的养分会成为人体的一部分，而人体终将探索星辰。于是苹果不再悲伤，它等待着属于自己的旅程。精彩，太精彩了！故事讲得真好。等等，这故事也可能是预设的，你怎么证明这是实时生成的？因为我们可以实时观测他的思维。麻烦工作人员连接可视化设备。这是神经突触网络的实时可视化。光点亮度代表量子态叠加程度，连接粗细代表量子纠缠强度，颜色则代表不同的信息类型。看，我说苹果，这里被激活；我说宇宙，这里开始响应；我说悲伤，情绪量子比特共鸣。当哪吒讲故事，
3个分离的区域，通过自组织融合成一个新故事。这就是创造性思维的物理呈现。我研究了一辈子人工智能，从没想过思维可以被看到。这不是程序员，这真的是量子我看见了思想。主星。这需要多少量子比特？维持它需要多大的能量？这正是另外一个需要解决的难题——微型高能电容阵列。理查德博士，现在你还认为这是预设脚本吗？李先生，我为我的傲慢道歉。您创造的不是机器人，您创造的是新的生命形式。那是 MIT 的宗师级人物，见证了华夏科技的崛起。理查德城给林凡鞠躬了。一个时代在今天被见证。这是华夏科学的历史性时刻。华夏科技牛啊！后生可畏，是我浅薄了。我们后继有人。先辈们，你们看到了吗？我说的心服口服。我看到了什么？国际知名的理查德陈博士向我们华夏国的8岁科学家认输。林大神，你是我们华夏的骄傲，是我们新一代的骄傲。不可能！我们呕心沥血研究机器人数10年，花费了大量的时间和财力，怎么可能输给这个才8岁的小孩？怎么可以这么快就认输？我们米国怎么可能在科技上输给华夏？等一下，就算他会思考，又如何？不过是温室里的花朵。是的是。这个人怎么回事？众所周知，机器人有着3大难题：能耗、运动、感知。请问林凡先生，你解决了几个？第一个，运动系统，核心是温室超导纤维，你怕是连听都没听过吧？对啊，光有脑子动不了有什么用？难道你的机器人用的还是玩具电机？如您所愿，室温超导纤维、碳纳米管基掺杂特殊拓扑材料。零电阻、高载流，力量是人体肌肉50倍。不可能！温室超导材料极脆，怎么可能做成柔性纤维？我要现场测试，立刻！这就是麦斯纳效应。天哪，他真的做出来了！制备工艺，它的稳定性呢？这是我的独家秘方，我只打算在华夏国内交流。好，就算有运动。第二，感知，石墨烯扑拓绝缘体抑制结薄片。你的破铁皮有感知系统吗？石墨烯扑拓绝缘体抑制结薄片。你的破铁皮有皮肤吗？这项技术我们也才刚进入理论验证。皮肤啊，这个确实有点粗糙了，时间太紧。丁倩姐姐，能借我一张白纸、一支笔和一杯清水吗？父亲，您在我背上画了个笑脸，用水画的，有点凉。聪明隔着纸和铁皮，他感觉到了。这只是皮肤的基础功能，高灵敏触觉与温湿度感知，薄膜极薄，就贴附在基底之下。这可能是预设的压力感应点阵，我需要更全面的验证数据。这东西能说明一切。单原子层石墨烯与数原子层拓扑绝缘体通过范德瓦尔斯力精确堆叠。它不仅能感知触摸，还能初步区分材质。结构实现，
功能集成，这是材料学的奇迹。能源，你的能源呢？量子核心、超导肌肉、感知网络，都是耗能大户。你的集成能源方案在哪儿？难道拖着电线吗？是的，能源，这是所有移动设备的死穴，是困扰全世界科学家的难题。这个问题比之前2个更加致命。这不仅是问题，更是它背后代表的整个西方顶尖科技界的疑问。连团队耗费5年都未能突破的微型能源系统，能被一个孩子解决？海伦博士，还记得我的上一个发明吗？那个输出1000亿千瓦级电能的核聚变装置。什么？把那东西塞进机器人里？正是。基于上次实验数据，我设计了微型惯性约束核聚变能量核心，超高功率激光激发刀穿把玩，实现微型可控聚变，单次点火足以支持哪吒运行超过1个月，而补充的燃料仅需米粒大小，输出功率限定在1000瓦级，并设有多重安全锁，辐射被自身结构与重水屏蔽层完全吸收，无任何泄漏。微型聚变能源，这已经完全超出了我的认知，不是超出了人类主流科技的想象边界。引以为傲的高能电容阵列技术，此刻与林凡的聚变核心根本无法相比。不，这不可能，这绝不可能！真棒啊！现场观众与电视机前的观众们，很荣幸与你们一起见证这华夏科技崛起的时刻。我认输，心服口服。全方位碾压！厉害了！凡是牛叉，华夏牛叉！丁，超级发明家第2阶段任务完成，评分 S+ 级，奖励发放，寿命增加100岁，当前累计剩余寿命172岁。新任务模块加载中，100年寿命到手，母亲的腿疾有希望了。女士们、先生们，今天我们见证了历史。量子神经突触、室温超导、微型聚变能源，这不仅是林凡的胜利，更是华夏科技的胜利。厉害了！不知道妈妈现在怎么样了？等这里结束，我立刻就去医院看她。喂，情况怎么样？什么？怎么可能？一个病人都保护不了，你们是干什么吃的？钱爷爷，是我妈妈吗？医院怎么了？小潘，冷静。你母亲在医院遭遇了意外，直升机在天台待命，我们立刻赶过去。谁干的？钱老，林先生，苏丽女士的监护设备突然全部失灵，病房通风系统释放了不明麻醉气体。我们发现时，说下去。苏女士已深度昏迷，生命体征微弱，脑电图显示什么？神经系统可能已遭受不可逆转的损伤。监控呢？安保呢？这是谋杀！监控有10分钟的空白，像是被高手入侵了。检测到强烈危机与情感波动，触发紧急辅助模块。临时任务激活，拯救母亲苏丽。成功奖励：全能型医疗纳米机器人集群基础制造蓝图。
钱爷爷，我要用我自己的方法救妈妈，需要一间最高级别的无菌实验室，立刻，马上！调用我的最高权限，2小时内集齐所有物资。孩子，神经修复，这不是开玩笑的。所以，我妈妈的命，我自己来救。林凡，在合成什么？我从没见过这种分子结构。不只是合成，林凡在编程，给纳米单元编写行为逻辑。编程？啊，林凡才8岁，这编程水平，至少是10年以上顶尖程序员的水准。钱爷爷，准备进行第1次临床介入，目标中枢神经系统，清除毒素，重建神经突触。林凡，这太冒险了，没有任何临床数据啊！没有时间了，传统方法等于宣判死刑。胡闹，这是拿人命当儿戏。请你们相信我，我绝不会拿我妈妈的生命开玩笑。启动1级指令，清除幽影毒素。啊！快看，神经突触区光点在聚集，他们在吞噬，不是分解。血氧饱和度在回升，代谢指数也在攀升。成功了，毒素清除有效。第2阶段启动2级指令，重建受损神经通路。心率骤下，血压急剧波动。怎么回事？出什么问题了？不是排异反应，是脏器功能在衰减。心脏和肝脏，它们支撑不住了，必须立刻器官支持，病人等不起了。难道终究还是功亏一篑？没有以后了，先活下来。钱爷爷，我需要妈妈的骨髓干细胞，现在！启动3D 生物打印机，最高精度模式。照林凡说的做，快！你要现场打印人造器官啊？是临时仿生辅助器官，为妈妈争取时间。神经接口准备对接，血液连接完成，仿生神经接口尝试对接，信号接通，启动仿生器官功能，开始搏动。哎，体外循环设备功率可以降低了，成功了！这简直是医学奇迹啊！紧急任务：拯救母亲苏丽，完成度85%，奖励发放：全能型医疗纳米机器人集群基础制造蓝图。新长期任务生成：完善医疗仿生学体系，并在节目中展示。小凡查到了，袭击你母亲的背后有境外组织的影子。我知道他们会来。正好，我下一个发明需要一些反面素材。
妈妈真的出事了吗？好担心啊！绝对是真的，据说在市医院，是不是有人下黑手啊？一个8岁孩子哪来这么多事？我看就是炒作翻车，拿他妈卖惨。楼上的没妈吧？坐等凡神再次登场，打烂你们的脸！小凡，舆论需要引导，你母亲的后续治疗也需要更强的技术支撑。我明白。准备《我是发明家》第3期吧。林凡，你准备好了吗？钱教授，您放心吧。一个8岁孩子涉足生命科学，陈院士，贵国是否太急切了？生命科学需要的是严谨和积累，不是魔术表演。格林博士，在亲眼见到前，我也曾有所保留，但科学本就需要颠覆常识的勇气啊！丁倩姐姐，这是我的展示品，请务必小心搬运，它很脆弱，也很昂贵。观众朋友们，欢迎回到《我是发明家》，让我们再次请出不断创造奇迹的林凡小朋友。林凡，请允许我代表所有人，祝愿你的母亲早日康复。谢谢大家，我妈妈情况已经稳定，正在好转。那真是太好了！太好了！这也让我坚信，我今天要展示的技术是有意义的。那么林凡，你这次带来的发明是什么呢？我称之为泛用型生命支持与修复系统原型机，简称涅槃01号。一个漂亮的盒子，林凡小朋友，医疗设备的价值在于技术，而不是它昂贵的外壳。您说的对，格林博士。所以，我们直接看它的核心。这就是涅槃系统的核心之一——萤火纳米机器人集群。纳米机器人，它们究竟是什么？个体直径不足100纳米，具备靶向定位、多功能载荷、协同作业、能量自维持。林凡君，他们的控制精度和生物安全性呢？还有体内能源和通讯问题如何解决？问得好，武田教授。控制通过量子生物信号中继网络实现，精度可达细胞级，材料全生物兼容。细胞级精度，可生物降解啊！这是靶向给药和微观手术的革命。理论很美好，但如何证明？难道要现场找个人注射这些萤火？当然不是，我们用模拟演示，以及一点小小的对比实验。左边是对照组，右边是实验组。我将注入微量萤火，并加载修复程序。上帝啊！啊？什么？不可思议！知识引导再生，你如何变成它们，区分健康与坏死组织？萤火搭载了简化的生物信号识别算法，识别凋亡信号，协同判断边界。从宏观能源到智能意识，再到生命的微观修复，小凡，你每次都让人瞠目结舌。很精彩的体外演示，但体内环境复杂1万倍，你的机器人进去就会迷失。所以，涅槃不只有萤火，它是一个综合平台，它能实时构建高精度生命全息模型。当器官损伤不可逆时，系统可以现场培育，仿生器官进行植入，就像为我母亲做的那样。竟然这么自然是这样的，没什么问题吧？就是啊，太好啊！你已经进行了临床应用啊，效果如何？
惊人的太棒了！好，卡尔先生，你有话要说。令人惊叹的展示，林凡先生。但如此技术，需严苛验证和监管。我的团队愿为这项伟大发明助力，这也是为了全人类的福祉。想介入，想获取核心技术细节。哼，卡尔先生说得对，验证很重要。不过我已经准备好了特别的验证。特别的验证环节。天哪，这好惨！事故导致左前肢严重缺血坏死，我将远程启动涅槃系统进行介入。远程，他要展示什么？验证开始。太神奇了！什么？成功了！此肢体坏死已不可逆，常规结局唯有截肢。现在我将远程启动涅槃系统原型机，我会将数据流将同步公开，接受任何实时检验。修复开始。心跳正常了，成功了！怎么回事啊？这简直就是起死回生啊！如果这项技术早2年出来，我的父亲也不会。不，这不可能！数据真实，博士，所有数据都真实。这就是实时围观军团作战，我们连概念都未曾实现。这连概念都未曾完善的东西，在这小子手里，竟然实实在在的展现了出来。公开手术无法作为，这小子。奇迹，这是医学史上的奇迹！刚才只是急性损伤，接下来是慢性疾病。涅槃系统还能干预病理过程，不只是修复。林先生，能量和免疫排斥问题呢？这违反了现有的生物医学原理。它们不是机器人，是可编程的生物共生体。能量源自宿主，材料源自宿主，它们是被强化的修复兵团。生物共生体，量子生物信号网络，这是将3大前沿科技融合到了前所未有的境界。我穷尽一生的研究，在他面前犹如孩童的积木。令人惊叹的成就，但如此强大的技术，安全性必须严苛评估。我们维斯塔愿意联合全球顶尖机构组建委员会，您是否愿意提供核心样本和基础代码供分析？这是为了全人类的福祉负责。无穷笔线终于来了，为了全人类的福祉。就在刚才，我的系统拦截了3次信号扫描，其技术特征与某些情报机构手法高度相似。这是毫无根据的指控。您所说的评估是否就是剽窃呢？就这么干下来了？说的话也有道理。任何未授权破解都会触发不可逆的自毁。涅槃系统设计有终极协议，并释放生物标记，永久标记相关设备与人员。技术是用来拯救生命，不是用来掠夺的。我将公开部分基础框架和安全协议，通过华夏科学院主导的平台与真诚者共享，但核心算法与能源模块暂不开放。我们欢迎合作，但拒绝勒索。说得好，真有道理。科学无国界，但科学家有祖国，技术有底线。林凡先生，我必须承认，你展示的是一个全新的医学范式，在绝对的技术事实面前，质疑显得苍白。我为我之前的轻慢表示歉意。你打开了一扇我们未曾设想的大门。林凡君，令人敬畏的智慧与执行力，您将多种前沿科技融会贯通，堪称神迹。
今日方知我们之间的差距犹如淤泥，期待未来能在您的框架下真诚学习与合作。太好了！林凡好样的，真厉害呀！感谢认可。科学之路，我们都是探索者。从无限能源到拥有意识的机器人，再到今天起死回生的生命科技，林凡，你一次次重新定义了发明的含义，也重新定义着我们这个时代的可能性。小凡，今天做得很好，张弛有度，但你公开揭露他们，就是打了明牌。短期他们会收敛，但绝不会死心。我知道，伤害我妈妈的应该就是他们。这笔账我迟早要和他们算清楚。钱爷爷，我妈妈那边情况怎么样？放心，最高级别的安保绝无问题，医疗团队也在，恢复情况非常好。小凡，你公开的框架简直是宝库。关于这个生物标记算法，能再讲讲吗？它基于特定蛋白序列的量子纠缠，目标警觉性极高，技术壁垒深不可测，而且具备强烈的防御和反击意识。常规的技术手段已经完全无效，我建议立刻启动 B 计划，从其他方向施加压力，寻找他的弱点。是的，那个母亲可能是关键。妈妈，我回来了。进去吧，他一直在等你。我会治好你的，我保证。妈妈，我成功了，你会好起来的。小凡，妈妈，你醒了，感觉怎么样？妈没事，好像做了一个很长的梦，梦见你在一个大舞台上闪闪发光。那不是梦，以后再也没人能伤害我们。奇迹！神经系统恢复超出预期。啊！受损器官正在稳定恢复，这太惊人了。哎，听说了吗？那个林凡能让人死而复生。不会吧？这也太玄乎了。是真的，林凡的纳米机器人能修复细胞。小凡，你看，妈妈腿上有劲儿了。妈，慢点儿，我们不着急。苏女士，今天气色更好了。小凡，借一步说话，有新消息了。来，慢点儿。查到了，袭击源头是赛达科技。赛达科技用非法手段获取尖端技术，对我妈妈下手是要用此来威胁我，窃取我们的技术吗？可能性极大，这符合他们的行事风格。他们错估了你，也错估了我们的决心。他们绝不会善罢甘休的。有了第一次，就会有第二场。被动防守不是办法。对方很狡猾，线索到公用服务器就断了。断了，那就帮他们把线接上，给他们一个机会，一个我们设计好的机会。你的意思是？他们想要的是涅槃核心技术，妈妈体内的萤火集群就是诱饵。太冒险了，这关系到苏女士的安全。我有绝对把握，不会伤害到她。我会在萤火集群里嵌入一段信标程序，一旦有恶意试探，信标就会被激活。激活后直接报警吗？不，它会伪装成后门，引诱对方，同时启动逆向追踪，指导他们的老巢。反向渗透，获取对方的一切信息。信标与集群深度绑定，暴力破解会自毁，并释放一种独特的、全球可追踪的粒子。请君入瓮，还能留下铁证，但如何确保狡猾的狐狸一定会咬钩？苏女士的安全如何保证？安全几乎没问题。信标独立于修复程序之外，只响应特定类型的恶意刺探。至于让他们上钩，
无意中泄露的一份学术摘要，这就是鱼饵。这孩子心思之缜密，已远超他的年龄。计划周密，必须得到批准。拿到线索，剩下的交给我们。来了，多股境外数据流，技术水准很高，正在接触伪装端口。方向正确，正在引导他们接触信标。信标激活，模拟协议握手。他们接受了握手，开始下载数据包。反向追踪启动，正在穿透第一层，穿透最后一层伪装，锁定真实 IP。指令碎片会议成功，证据链已获取，请求立即行动。这空气真好，小凡，妈好像真的快好了。您会越来越好的。苏女士，今天走得格外稳啊。小凡，那边的事解决了。那边的事？什么事？就是之前害您受伤的那些坏人，铸模和动手的都在国外落网了，证据确凿。妈知道了，谢谢国家，谢谢儿子。是妈，您自己挺过来了。守护我们的还有身后的国家。这孩子心里比谁都明白，林凡，国家更应该感谢你。我只是做了该做的事。你保护的远不止于此。巨变、机器人、涅槃，但比技术更震撼世界的是什么？是你本身，林凡。你的故事让科学有了温度和力量。你点燃的是一代人的科学报国之心，这才是真正的无价之宝。钱爷爷，您说科学到底是什么？很多人说科学是工具，是力量，是真理。但现在我忽然觉得，如果这些技术只属于我一个人，那他们和博物馆里的古董有什么区别？就算我能改变世界，但如果没有人理解它、继承它、继续向前走，那改变又能持续多久？这孩子已经开始思考文明的延续了。这次妈妈出事，让我看清了2件事：第一，有人会因为觊觎技术而不择手段；第二，也是更重要的，如果只有我一个人站在高处，那高处其实也是最危险的地方。但如果高处站着的不是一个人，而是一代人呢？你想把火炬传下去？不只是传递，我想点燃更多的火把。起名计划的构想很早就在我心里了，只是之前总觉得时机未到，或者说我还没完全想清楚。这不仅是计划，这是一种科学文化的重塑。小凡，你从发明家要变成播种者了。播种者比发明家更难，但我觉得这才是科学真正的使命，不是造出多厉害的东西，而是让更多人相信他们也能造出厉害的东西。下一期超级发明家，我想把它变成起点，不是展示我一个人的新发明，而是展示一个所有人都能参与的新可能。需要我做什么？帮我联系教育部、科协，还有所有愿意参与的老师、科学家。这个计划不能只靠我一个人，它需要整个国家的善意，需要无数双手一起托举。好。那节目上你要展示什么？总不能只讲 PPT 吧？当然不，我会给出一个有着无限可能的构想与计划，让无数青少年都参与进来。观众朋友们，欢迎回到创造奇迹的舞台。今天，我们的少年天才林凡将带来一个特殊的发明，或者说，一个特殊的计划。是的，在经历了能源、人工智能、生命科学3大领域的突破后，林凡今天要展示的不是一件具体的发明，而是一个梦想的引擎。各位好，在过去几个月里，我展示了核聚变、量子 AI 机器人、医疗纳米技术，但
但今天我想问一个问题：如果这些技术只能由我一个人掌握，那它们的意义还剩多少？对，这是个问题。所以今天我带来的叫做启明计划，一个面向全国青少年的开放科学平台。开放平台，林凡，这些技术很多都涉及国家安全。王爷爷放心，启明计划分为3个层级。第一层面向所有中小学生，是完全开放的虚拟实验室和趣味科学挑战。第2层面向有潜力的青少年团队，提供真实的实验数据和部分安全技术模块。第3层才是面向顶尖人才的深度合作。听起来很宏伟，但具体如何操作？我宣布3件事：第一，我将个人出资100亿成立林凡科学基金，全部用于支持青少年的科学项目。100亿！我的天，他才8岁啊，这怎么可能？等等，他哪来这么多钱？就算是天才，这也太夸张了。小凡之前3项发明的专利授权费和国家奖励，早就不止这个数了。这孩子1分没花在自己身上，全投进去了。第2，我将开放哪吒的初级架构和萤火医疗纳米机器人的基础制造教程，免费提供给所有学校实验室。林凡，这可是核心技术，特别是哪吒的架构，这不能随便开放。吴阿姨，您放心，我开放的是教学版本，功能有限，但足够让孩子们理解原理，点燃他们的兴趣。真正的核心技术，我会通过这个平台寻找合适的传承者，不是靠关系，不是靠背景，只靠才华和热爱。第3，也是最关键的一件，我发起未来之光全球青少年科学挑战赛，最终获胜的团队将获得和我一起工作3个月的机会，并得到我下一项重大发明的全程指导。太厉害了！我要参加，我高2，已经自学完大学物理。凡婶，选我。我初1，但我编程拿了全国奖，求一个机会，凡婶带带我。林凡，并不是每个孩子都能像你这样，你这样是不是有点浪费你自己的时间和精力了？我知道，很多人会质疑，小孩子能做什么真正的科研？那么，请看这些。西北山村小学，他们用废旧零件制作的简易风力发电机，为夜晚的教室带来了第1缕光。江南中学一个高1学生独立编写的 AI 图像识别程序，在没有专业指导的情况下，准确率已达90%。西南边陲一对姐弟利用课余时间在贫瘠的土地上培育抗旱作物，已经取得了初步成果。这些孩子缺的不是天赋，是机会，是资源，是指引。启明计划要做的就是打破门槛，让每一个拥有科学梦想的孩子都能被看见，让他们的光照亮华夏的未来。这个想法太了不起了，但筛选、匹配、指导，操作起来难度巨大，需要一个庞大的体系来支撑。所以，我需要帮助。钱教授、王院士、李教授、吴院士、陈院士，以及全国所有愿意参与的老师、科学家。今天，我在这里正式邀请各位成为启明计划的导师团。不需要您放弃现有工作，只需要每年抽出一些时间，在线指导那些有潜力的孩子。我加入，我这把老骨头还能带几个学生，不能让好苗子埋没了。算我一个，当年我的老师也是这么不求回报的带我入门的，这份恩情该传下去了。我们都加入，我们都加入。这是我主持过最特别的发明，不，这比任何发明都更有价值。它在创造未来。这只是开始，接下来我将展示启明计划的第1个实际应用
星辰实验室虚拟现实系统，带上它，任何一个孩子，哪怕在偏远的山村，都能走进核聚变反应堆内部，触摸量子比特，操作纳米机器人，物理的距离将不再是求知的障碍。虚拟现实与真实实验数据结合，这需要多么庞大的计算能力和实时数据支持，这根本不可能。我用哪吒的量子神经架构搭建了全球分布式计算网络，同时国家超级计算中心已同意为启明计划提供全部算力支持。林凡先生，这个计划米国的青少年可以参加吗？科学无国界，青少年更是世界的未来。启明计划欢迎所有国家和地区的孩子，只要他们热爱科学，尊重真理。我为我之前的偏见与狭隘向您真诚道歉。这个计划将改变世界教育的格局。我请求以个人名义加入导师团，为孩子们尽一份力。历史性时刻，我见证了历史，全球科学家联合培养下一代，这是人类的希望啊！我哭了，真的哭了。凡神这是要培养出多少个小林凡啊！我的孩子有希望了。报名通道什么时候开？我的大刀已经饥渴难耐了，我现在就要报名。我宣布，启明计划正式开启，报名通道现已开放。我在这里，在星辰实验室，等着各位小发明家们的加入。小凡，你快来看，你知道现在有多少人报名吗？多少？国内注册用户5800万，海外注册1200万，提交了完整项目构想的超过200万个。我们的服务器昨天晚上差点就崩溃了。这才只是开始。林凡，钱教授，有个特殊的情况需要您亲自处理一下。这个申请的理论深度完全不像一个孩子能提出的。我爸妈都在外地打工，我想发明一个能瞬间联系到他们的东西。我在图书馆看了量子物理的书，不知道这个想法对不对。调出它的详细资料和在虚拟实验室的初步测试数据。这已经超过许多物理专业的大学生了。联系他。不，我亲自联系。啊，是审核结果吗？林凡，小雨同学你好，我看了你的项目构想，非常有创意，能跟我具体说说你的想法吗？我在书上看到量子纠缠的2个粒子，无论相隔多远，都能瞬间感应对方。我就在想，如果能制造很多纠缠粒子对，把它们分开放置，是不是就能用它们来瞬间传递信息，实现通讯了？很好的方向。但你想过没有，如何才能长时间保持大量粒子对的纠缠状态，不被外界干扰？还有，你想用什么方法通过它们来编码和解码我们想说的话呢？原来是这样，我明白了，谢谢林凡哥哥。小雨，你很有天赋，我正是要请你加入未来之光挑战赛的种子计划。从今天起，会有专门的院士导师在线指导你。另外，我已经通过启明计划的协调办公室联系了你父母工作所在地的政府，他们下周就会被调回本地新建的科技农业示范园工作，这样你每天放学都能见到他们了。谢谢凡神。不是我该谢谢你，你让我们所有人都看到了这个计划真正的意义。小凡，你看看这些孩子，你看看东北的那几个小子，已经把微型卫星模型迭代到第3版了。还有这个江南的团队，直接拿下了国际 AI 算法大赛的青年组冠军，短短2个月，已经有37个项目获得国家专利，120个项目进入产业化对接。还不够，这些只是火星，我需要的是燎原之火。钱爷爷，启动星辰实验室的实体计划吧。实体化？你是说把那些虚拟实验室搬到现实里？没错，第1期，在全国100个城市，
建立实体化的星辰实验室，配备真实的科研设备，让那些在虚拟世界证明了自己的孩子，能亲手触摸科学的质感。小凡，这个计划我刚才在路上就听说了，可这个预算初步估算至少是1000亿级别的，国家一时间也拿不出这么多钱呢。我出200亿，这只是启动资金，不够再加。你哪来这么多？这可不是一笔小数目。哪吒的工业优化版本授权给3家企业，专利费刚刚到账。涅槃系统的部分医疗应用也在国际市场上获得了不错的反响。钱如果不能用来点燃未来，那它就只是一串冰冷的数字，它必须用在刀刃上。检测到启明计划社会影响力达到临界值，触发隐藏任务，点燃一代人的科学之火。任务要求在我是发明家最终舞台上展示由青少年团队主导完成的具有世界级影响力的科研成果。任务奖励未知，将根据成果的颠覆性等级进行评定。正好，钱爷爷、王院士，麻烦你们通知我是发明家节目组，下一期最终决赛，我要办一场特殊的成果展示会，主角不再是我，而是从启明计划中走出来的我们华夏的未来。观众朋友们，欢迎来到我是发明家特别节目《未来之光》青少年科研成果展示大会。今天站在这个舞台上的，不再是那个我们熟悉的天才少年。是的，今天的主角是来自全国乃至全世界的孩子们，他们是启明计划播下的种子，如今已长成华夏科技的未来森林。经过3个月的激烈角逐，从数百万个项目中，我们选出了10个最具代表性的团队。他们将在这里向全世界展示属于新一代的智慧与力量。现在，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第一位展示者唐小雨。我改进了之前的构想，我发现单纯用量子纠缠传输信息确实有稳定性问题，所以我加入了经典信导辅助校正的方案，利用少量的量子纠缠粒子对建立绝对安全的密钥，而大量信息则通过加密后的经典信导高速传输。这孩子，他解决的是量子通讯实用化的一大瓶颈，连很多专业团队都还停留在理论推演阶段。我们带来的是基于哪吒架构开发的 AI 教育系统英才，在我们的试点学校，使用英才系统的班级，平均成绩提升了惊人的32%。这不仅仅是技术，这是教育理念的一场伟大革命。它将彻底改变填鸭式的教学模式。他们发明的是视觉声音系统，系统甚至能通过光影的细节区分不同人的声音、不同的情绪语调。我爱你。好感动啊！太感人了。科学的终极意义不是冰冷的公式和数据，而是让每一个人都能活得更有力量、更有尊严。你们做到了。来自农村的孩子用智慧帮助家乡节水40%，来自边疆的少年用科技守护祖国的边防线，来自海外贫困地区的朋友用创造力解决了困扰几代人的饮水难题。如果说科技是冰冷的，那么这些孩子们赋予了它最温暖的灵魂。接下来将要登场的是最后一个团队，他们是一个特殊的联合团队，由来自6个国家的12名青少年组成，在启明计划的平台上相识协作，共同为我们唯一的家园带来了希望。我们展示的项目是地球生命线，一个全球生态实时监测网络。我们利用全球开源的卫星数据、地面传感器网络以及强大的 AI 分析，建立了一个实时监测全球森林、海洋、大气变化的系统。但这还不是全部，更重要的是，我们的系统不仅能监测，还能预测。
它能提前预警森林火灾、珊瑚白化、极端天气等重大生态灾难。这个预测的准确率，这几乎是不可能的。在过去的3个月封闭测试中，我们对亚马逊雨林火灾的预警提前了整整7天，准确率高达92%。对太平洋珊瑚白化的预测与实际情况的吻合度也达到了89%。这你们究竟是怎么做到的？如此庞大的数据量和复杂的模型运算力，根本不可能支持这种级别的实时预测。我们整合了凡神向全世界开源的哪吒 AI 通用架构，并对其进行了适应性改造。同时，凡神亲自指导我们引入了量子计算模拟的概念，这才大幅提升了模拟的运算效率。这就是我要给大家看的，不是我的又一项新发明，而是科学与知识传承的力量。3个月前，他们可能还在为一道复杂的物理题而发愁，但今天他们站在这里，胸怀世界，解决的是关乎全人类未来的世界级难题。总有人说下一代是垮掉的一代，是迷茫的一代。现在我想问，当他们获得了最好的机会、最顶尖的资源和最正确的引导时，他们垮掉了吗？不，他们没有，他们站的比我们任何人都更直，看的比我们任何人都更远，他们就是未来。太棒了，太棒了！我看到了，我真的看到了华夏科技的未来，不是全世界的未来。尼罗河流域的水资源分配模型需要立即优化。肯尼亚团队，你们有30分钟时间提交新的解决方案。天才系统在南美的普及率必须在下个季度前再提升5个百分点。小凡，你看看这些孩子，3年前他们还在课堂上为试卷发愁，今天他们却在指挥着这个世界的运转，真像做梦一样。这才是正常的成长轨迹，不是吗？钱爷爷，孩子本来就该是创造未来的主角。纠缠粒子对分发稳定，经典信导加密协议载入，开始长距离传输测试，目标1200公里外的戈壁滩接收站。凡神，不，林凡哥，我们成功了！长距离量子通讯实地测试成功，距离1200公里，误马力低于10万分之一，我们做到了。叫林凡哥就好，小雨干得漂亮，这是属于你们的胜利。小凡，你的母亲，她这几年还好吗？妈妈很好，她现在是启明计划的首席心理辅导师，专门帮助那些有天赋但内心敏感的孩子们。她说这是她这辈子找到的最有意义的工作。有时候我总在想，如果当年没有你站在那个舞台上，如果没有我是发明家，这个世界会是什么样子？不，钱爷爷，科学的发展，文明的进步从来都不是依靠某一个人的。我只是恰好在那个时间点，从后面轻轻推了一下这辆车。真正让这辆时代巨轮滚滚向前的，是我们所有人共同的力量。更何况，我的使命已经完成了。系统最后给我的奖励，您想知道是什么吗？是什么？难道是比可控核聚变更厉害的技术？是遗忘。系统问我是否愿意忘记前世所有的记忆，完全作为这一世的林凡活下去。什么？为什么？那些知识，那些经验，那才是你最宝贵的财富啊！因为前世的我已经完成了他的使命，将那些知识的火种带到这个世界。而现在这个我，从8岁开始，所经历的一切，收获的友谊，感受到的亲情，都是真实而宝贵的。我想以一个完整的人，而不是2个灵魂的混合体，去迎接属于我的未来。而且，钱爷爷，您不觉得吗？这一世的林凡已经足够精彩了。宿主选择确认，记忆融合程序启动，最终奖励发放，以林凡之名完整的活这一生。系统解除绑定，祝你好运，林凡。
小凡，你真的长大了。不，钱爷爷，是我们都该长大了。放下成见，放下壁垒，放下对下一代的过渡，相信他们，给他们舞台，然后我们会看到一个比想象中美好无数倍的未来。我曾经以为科学是孤独的攀登，后来我发现科学是火炬的传递，而现在我知道科学是无数星辰同时亮起，照亮彼此，也照亮前路。我的故事结束了，但他们的故事才刚刚开始。